在上个礼拜，大家看到了国父领导革命筹募经费的艰难历程和许多革命同志响应号召回家纾难的感人故事。那么在今天节目的时间里介绍的是国父时时刻刻在和一个如影随形的敌人穷困做艰苦奋斗的情形。大家都听说过国父毕生奔走革命，没有一天不是在借债度日的，每动一步就需要同志资助，这是千真万确的事实。而且这种穷困的煎熬，如果不是身历其境的人是不可能体会得到的。现在我们就举出一段实际的过程来让大家有更深一层的了解。民国前九年九月，他由日本前往檀香山，动身的时候一文莫名，还是向应苏报案牵连，被清廷通缉，由上海避祸来到日本的佛门子弟黄忠阳借到200元做旅费。这是他在九个月之后从美国写给黄忠阳的信，说明无力归还借款，表示歉意。民国前八年年底，他要从美国去欧洲，又因为没有旅费而迟迟的不能够成行。幸亏在比利时和德国、法国的留学生凑集了8000法郎汇来，才解决了问题。他在欧洲一方面先后到比、德、法三国的首都约集留学生，成立了革命团体，一方面和法国政府尤其是参谋部接洽军事合作，这是他到欧洲的主要的目的。他为了不让法国人轻视，必须打肿脸充胖子，就住在头等旅馆，而且需要应酬费用。这些钱也都是靠参加革命团体的留欧学生凑起来供应的。这些留学生都是清廷派出来的公费生，他们公益每人每月各捐学费的1/5储存生息，以供革命经费。后来国父几次的到欧洲，就是时常的依靠这笔钱来接济。根据一位朱和忠在后来的回忆，当时为了供应国父的需要，大家都把以前的积蓄拿出来，甚至是寅吃卯粮也在所不计。可是其中有对革命信仰不够坚定的王香楚、王发科、汤香敏、向国华四个人就想退出革命组织。他们邀请国父到咖啡馆小坐的时候，就留两个人下来继续的陪国父谈话，而另外两个人就借故离开，跑回旅馆，用小刀割破国父的皮包，偷走了革命同志们的盟约，送到清廷驻法公使孙宝琦那里去磕头大哭，自首邀功。所幸孙宝琦头脑还比较的开明，他听了随员张静江的话，采取息事宁人的态度，把在比、德、法三国参加革命各留学生的盟约都还给个人了事。再说国父在和法国方面的接洽结束以后，又因为困处旅馆回不了东方，当时他写信给日本友人宫崎隐藏说，早欲东归，不期屡次告伐，祖至穷途，欲行不得，遂至久留于此也。另外据当时担任留德学生会长的冰敏该回忆说，国父写信给他，要他筹措旅费，他就找朱和忠商量，两人计算了半天，按照2等车船票价算好，由巴黎乘车去马赛，再乘船去新加坡所需要的费用，并且加上零用钱，合计汇去2000法郎。想不到很快的又接到国父的来信说，我是中国革命领袖，如果照你们的来信坐2等车船，有失中国革命家的脸面，绝对不可以，希望你们再筹点钱汇来。
这个时候，丁敏该和朱贺中两个人已经是囊空如洗，实在想不出办法来，结果就只有把同学会的工费全部的提出来，补汇了3000法郎给国父以壮行色。后来丁敏该省吃俭用，过了2年才把亏空填补起来。这张照片就是国父在离开巴黎车站前往马赛的火车上所留影。各位观众，我们看了这段故事之后，可不要误解国父在那样困穷的环境当中还要摆阔，实际上他是为了要法国人相信他的革命声势，就不得不撑起革命领袖的派头。所以我们想想他的内心该有多么的痛苦。现在请再看另外一个情况，据一位老革命党人曹亚波说，民国前2年广州新军之役失败的前后，国父正在旧金山筹募军费，极其困苦。当时他住的是一个小旅馆，里面只有一张床、一张桌子和2把椅子，而每天的房租却要5角美金。很多的同志来见他，站都站不下。旧金山同盟会的负责人黄伯耀、李世南劝他换住1块钱的大房间，他都不肯。还有吃饭，他也是每顿都在旅馆的食堂里头吃，每一份1角5分的洋食。黄伯耀劝他出去到中国餐馆吃饭，所费也不过2-3角。他说能吃饱就好了，现在不是摆阔的时候，留点钱下来下次起义用吧。各位观众，接下去我们要提起一个大家都在想要了解的问题，就是国父本人为了奔走革命是这样的艰难困苦，那么他的家人生活究竟是怎么样的情况呢？大家都已经知道，民国前17年国父第一次广州起义失败之后，他的母亲杨太夫人和他的夫人以及子女也都不能够在翠亨村故乡存身了，只有远走檀香山，依靠他的大哥孙德章生活。第二年国父本人由日本去到檀香山，全家团聚半年。其后在民国前9年，国父再度的到了那里，又住了半年。这张照片就是当时全家福的镜头。可是到了民国前5年，夏威夷政府改定租地年限条例，对于原有的租地人极其不利。孙德章在贸易岛的牧场土地被当地政府按照新章收回，孙德章只有结束了他在檀岛的事业，而全家回到了香港，在九龙租地经营农场，情况大不如从前。国父的夫人就带着2个女儿到槟榔屿和国父团聚，他的公子孙科仍旧勉强地留在檀香山读书。这张照片就是国父在槟榔屿的故居。这张照片是国父在民国前2年到达檀香山时和公子孙科的合照。孙科在这一年是20岁，一方面在圣路易斯学院求学，一方面在自由星报担任编译，半工半读。这次国父在檀香山待了2月，号召同志改组兴中会，成立同盟会分会，孙科也宣誓加盟，参加了革命阵营。国父结束了檀香山的活动，是用艾斯高野的名字乘船到达日本，住在东京宫崎隐藏的家里。据宫崎的太太后来回忆说，孙先生脱下了汗迹斑斑的高领西服，换上带来的浴衣，那还是我在5年以前把自己的和服送进当铺才替他缝制的，已经洗到变了颜色。孙先生想必很穷，我们也很穷。为了接待这位远来的客人，
想烧点水让它洗洗尘，但是却没有煤炭或柴草，只得叫孩子们到隔壁的空房子里头捡的一些木片来，才烧热了一点水。国父在日本期间，黄兴和赵深都从香港赶来会商兴军起义失败以后的下一步方针，谭仁凤、宋教仁也见面交换意见。他本来打算在日本居留，以便联络以及统一各省革命团体的行动，可是清廷驻日公使已经探听到他秘密来到日本，就向日本政府要求重申前令驱逐他出境，结果他只有前往新加坡，转到马来半岛的槟榔屿，召集黄兴、赵深、胡汉民、邓泽如等人举行会议，决定在广州再发动一次起义，就是下一年的黄花岗之役。后来国父要到英属马来、荷属印尼各部筹款，想不到由于在槟榔屿的演说被反对人士向英国殖民政府告密，指称妨碍治安，因而被限令出境，同时印尼方面也不准入境，于是东亚大陆之广，南洋岛屿之多，已经没有一处能够容许他立足，他只有远去欧洲，转往美洲，奔走华侨社会，筹措广州起义的经费。当国父在由日本到达南洋的时候，他的母亲杨太夫人以83岁的高龄在香港去世，他因为不能够入境无法奔丧。杨太夫人的坟墓在九龙兴建，不久之前才有在港九地区的中国国民党党员共同出钱修理了一次，这是最近拍摄的镜头。还有国父在南洋被迫离京之后，家属仍旧留住槟榔屿，后来生活都发生了困难。现在请看他在民国前一年7月18日从美国写给邓泽如的信，是这样的：弟家人助郎家费向由郎城同志巨资供给，每月100元。自弟离郎之后，两女读书，家人多病，医药之费常有不及，故前后两次向港部请拨公款，然此叔叔非宜，实不得已也。自港款拨后，则无向郎城同志取费，虽曰为天下者不顾家，然地狱万里奔驰之中，每见家书一致，亦不能置之度外，常以此萦绕心神，纷乱志气，与进取前进殊多挚爱，敢请兄与郎城外至各部邀和着实同志10余20人，每月每人任5元或10元，按月协助家费，以恕弟内顾之忧，而解郎城同志之担任。谈到这里，我们就得指出，恐怕很多观众是在今天看到国父的这封信之后，才晓得国父为了革命，使得他的家属简直是过着类似讨饭的生活。直到民国元年，
国父在南京就任临时大总统，他的夫人才带着两个女儿回国。这是在经过新加坡所拍摄的一张照片。各位观众，国父在革命历程中公私交困，虽然到了这样的地步，可是在革命阵营里却还有人造谣污蔑，对南洋美洲各地的华侨团体散发文书，说他借革命发财，家里盖了洋楼。这些谣言不但一时对他个人的打击很大，而且对于革命事业所造成的损害尤其严重。发动的人就是章太炎和陶成章。章太炎是在东京主编《民报》，当民国前五年年初日本政府遣送国父出境时，曾经致送旅费5000元，还有一位日本商人也送了10000元，并且设宴饯行。国父当时留下2000元给《民报》做维持费，然后和黄兴、胡汉民、汪精卫等人带着余款去到越南进行对两广云南的革命工作。章太炎不查实情就对国父大为不满。到了民国前四年下半年，《民报》被日本政府封禁，章太炎失掉了发表言论的地盘，心情更加的偏激。不久之后，陶成章就到南洋募款，要求国父替他筹50000元作为回浙江革命的经费。当时国父正在一筹莫展的时候，无法答应他的要求，于是他就联络一部分人，以光复会的名义在南洋筹款，同时散发传单造谣攻击国父。后来党内的同志动了公愤，黄兴在东京主持同盟会总部正式的发布公函辟谣，明白地指出章太炎丧心病狂，人格卑劣。吴志辉在巴黎办《新世纪》杂志，也为国父剖白，很费了一番周折才把是非澄清。在章太炎、陶成章大肆攻击国父的期间，革命工作受到了很大的影响和阻碍，于是就有黄复生、汪精卫、郁培伦、黎仲石和女同志曾醒、方俊英、陈璧君几个人组织了一个秘密的团体，决心到北京暗杀满清摄政王戴峰，以振奋人心。他们几个人在北京琉璃厂开了一个手针照相馆作为掩护，决定有黄复生和郁培伦在戴峰上朝必经之路的干水桥下埋设炸弹，有汪精卫担任引电爆炸的任务。不料埋设的炸弹被人发现，警察根据弹壳上的螺旋钉查出了制造的商店，追查到手针照相馆，把黄汪两人逮捕。他们两人都承认是自己一个人做的，在受审的时候慷慨激昂，毫不畏惧，尤其是汪精卫的供词洋洋洒洒，说理精辟，文字感人，连清廷的王公大臣都对他非常的佩服。这个时候有一位同盟会员陈嘉琛正在做肃清完善耆的幕僚，他建议善耆向戴峰进言，从宽来处置，以免的刺激革命党人记起报复，防不胜防。于是黄汪两人都被判无期徒刑，到民国成立才出狱。黄复生是四川人，同盟会成立的时候奉派为四川主盟人，他会制造炸弹，最先到北京设暗杀机关，汪精卫是稍后去参加的。他后来在抗战期间担任国民政府委员，民国37年逝世。郁培伦也是四川人，亲历逮捕黄汪两人时，他正好为了购买炸药离开了北京，第二年在广州参加了黄花岗之役殉难。现在请看这张照片，
右起胡汉民、胡一生、汪精卫，是在同盟会成立之初在日本合照的。胡汉民和汪精卫是同盟会时代国父最得力的两个助手。汪精卫在《明报》发表过一篇革命之道德的文章，其中有这样一段：革命党人只有二途，或为心，或为腐。心投于串火，光熊染，恶情灰烬；而腐则尽受煎熬，其苦愈甚。二者作用不同，其成分以供众生之饱食则一。汪精卫在决心北上西生的时候，就根据他自己这个论点，用手指力学写下“我敬为心，兄当为辅”八个字，留给胡汉民。后来他在北京监狱中还做了许多诗，最为人所传颂的一首就是《慷慨歌燕市》。从容做楚囚，引道成一块，不负少年头。胡汉民和汪精卫两个人在当年志同道合，惺惺相惜，真正是亲如骨肉。当汪精卫被捕入狱，胡汉民在睡梦中梦到他被杀头，伤心大哭，惊起了睡在隔壁房间的同志。同样的，当黄花岗之役失败，报上误登胡汉民殉难的报道，汪精卫也在狱中痛哭，并且有如何两人血不做意识流的句子，可见他们的感情是如何的深厚。然而到了民国十四年，国父逝世之后，汪精卫就突然的变成一个为达目的不择手段的典型政客。他只顾想到要利用共产党的捧场好造成自己的领导地位，却不管自己被共产党利用来作为破坏国民党、破坏国家的工具。胡汉民后来在民国十九年严正地指责他说，总理逝世之后，汪精卫为领袖欲所重，体型共产党的诡谋，硬生生地分化中国国民党，庞然自大地做他所谓左派的首领，是五年来共逆嚣张、本党破裂的本源。各位观众，汪精卫这个人，如果在当时真正是达到了引道成一块的愿望，那么他不但在革命史上，就是在民族史上的地位也都是非常崇高的。可惜载沣没有让他求人得人，结果他不但成了在民国政坛上翻云覆雨的小人，而且最后更成了国人皆曰可杀的汉奸，成了民族史上的罪人。所以一个人的为功为罪，需要看他的晚节才能给予定评，这就是叫做盖棺论定。各位观众，今天在荧光幕上体认了国父当年奔走革命的困穷史实，使我们联想到民国三十八年先总统蒋公隐退的时候两个故事。一个是蒋公隐退之后回到故乡溪口镇，有一部分侍卫人员的心想都发生了问题，后来还是当时担任台湾省政府主席的陈诚先生到溪口觐见蒋公，晓得了这个穷困的情况，才借给一笔钱暂时的维持。当时蒋公只是说，收多少用多少都要记账，将来一定要把账目送去。还有一个是蒋公来到台湾之后，应菲律宾总统基里诺的邀请去菲律宾访问，需要$5,000的费用，当时就连台湾省政府也凑不出这么一笔钱，后来还是向银行筹借了$5,000外汇才能成行的。这是三十年前的事情，在那个时候谁还能够料到在三十年后的今天，我们的外汇存底会高达$6,000-7,000亿，我们的经济会成长到这样的地步。
各位观众，大家都知道，在民国38年元月，蒋公隐退之后，大陆的情势江河日下，所以在4月间的时候，蒋公不得不到上海，打算站在中国国民党总裁的立场来号召党员协助政府撑持东南半壁。可是李宗仁竟公然地要求蒋公离开上海出国，蒋公只好离陆登界，在海上停留了10天之久，真正是一叶孤舟，茫茫沧海。蒋公在他的日记上写出这么几句话：只要前进，不变其方向，即使无路处，亦可新辟道路，达成目的。国父和蒋公就是先后一贯的在无路处开出新路，这条兼白人以图成的新路，正就是我们中华民国的开国建国史。各位观众，在下个星期的节目时间里，要继续的为大家介绍的是革命史上最光辉最壮烈的黄花岗之役，敬请按时收看。